为了提振买气，行政院祭出车辆汰旧换新，最高可以折抵50,000元的货物税新措施，希望为低迷的车市注入一剂强心针。坐上驾驶座试驾，但下手要买还是得考虑再考虑。这几个月来，车市买气总是像这样持续观望，更陷入急冻状态。新车领牌数更锐减到25,200余辆，比去年同期重挫30%。行政院为了拯救低迷的车市，8号的行政院会通过货物税修正案，祭出旧车换新车减免50,000元的货物税。官方预估施行后，明年的新车挂牌数将会增加10万辆，大大刺激国产车市。你的中古车卖给车商，他已经出口了，拿到出口的一些相关的证明。那接着那个新车，你不管是出口前6个月买，或出口后6个月买，都可以适用。那每一部车一律减货物税50,000元。车辆汰旧换新折抵货物税条例的修正草案，出售的中古车需持有满1年，并且出厂2年以上未办理停驶，才能享有折抵最高50,000元的购车优惠。车商表示乐观其成之外，民众也期待这项政策能尽早实施。我们对于政府的这个措施啊，我们乐观其成。5到7万，再加上业务员折价的5到7万，那这样也有10万哦，那这样很有意愿。除了刺激新车买气，要让民众买新车能够便宜有感，还可以让国内的中古车出售国外，扩大出口中古车市场，增加民众就业机会。因为相较于日韩两国，在出口中古车到中东等开发中国家，早已经开拓海外市场。台湾中古车业者也早已磨刀霍霍，就等法令的开放，希望能够在国际中古车市场交出漂亮的成绩单。而财政部预计这项政策推行后，同时可刺激出口、景气与环保节能的目标。记者李志华、陈立峰台北报道。